等我一下啊。对，这个看到一些东西啊，我觉得得上来回应一下啊。我觉得也不算回应吧，一个说明吧。有朋友关心我还好吗？没事儿啊，没什么好不好的，这么大成年人了。干着活呢啊，干着活呢。工作人员跟我说这个事儿，所以呢，我觉得我也该上来开个直播了。这不是我风格吗？上来开个直播吧，把这个事儿给大家说明一下。当然啊，这是我第一次说，因为之前也有过这样的话题，但这是我第一次说，也自然是最后一次说啊，最后一次说关于结婚的这件事儿啊。你们能听清吗？给我卡了，倒是白说了啊。能啊 ，OK， 好。今天手机拨的，因为在现场，我正在工作呢。这样的，也感谢大众对我的一个关注啊。当然，大众也未必关注我啊，他可能就是看个热闹，然后呢，可能就是看个热闹，吃个瓜而已。当然最关心我的一定是我的这些粉丝嘛，对吧？你们比较关心我，因为我们一路走过来嘛，比较关心我，而且也愿意去相信我也好，怎么样也好啊。所以我今天其实就是给那些大众关心我的大众和我的粉丝做一个正面的一个说明啊。这是第一次说，也是最后一次说。首先呢，我刘宇宁曾经结过婚，当然也离婚了，然后呢，没有孩子，跟之前也没有联系。今天呢，因为我的原因，让他和他现在的孩子暴露在大众面前，我非常抱歉，对不起。对不起，非常非常抱歉，因为我的原因，我是公众人物，毋庸置疑，大家可以评头论足，可以无论如何去窥探我的任何事情，但是我对于他，我要说一声抱歉，打扰他的生活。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觉得是这样的，就是无论这个网络上有多少人看不惯我或者黑我也好，你有什么能耐你就黑我就好了嘛，啊，你可以不爽，你可以看不起，你就冲着我来就行了，你干嘛就是去伤害一个普通的一个素人，一个踏踏实实过日子的人呢？我没明白。然后呢，某些人呢打着这个法律的一个擦边球，然后呢就是
博流量也好，博关注也好，但是你伤害的是一个普通人和一个未成年的孩子。我觉得无论从道德上，从法律上，这个有点过了。就是你可以黑我，你可以任何的事儿都可以，但是你不能把一个普通人和一个未成年人的照片给我放到网上去。我觉得这件事儿做的挺不是人的，我觉得，我是这么认为的。首先呢，这个逻辑很清晰，我看到了这个莫名其妙的人，然后在我参加活动的那一天，然后看到粉丝的应援，发了一条阴阳怪气的一个微博，然后呢，其实这个逻辑很好顺啊。首先他发了一个微博说，哎，这个网红混到今天怎么样，他等着什么呢？等着粉丝去骂他，等着我的粉丝去骂他。骂完之后，他就会摆出一副嘴脸 ，OK， 好的，你们骂我是吧？你们别怪我，他就名正言顺的把这个东西发出来，然后说，哎，别怪我，是粉丝来骂我，所以我发的，跟我玩这个套路。但是我觉得没必要，你可以黑我，可以，你也可以玩这个套路，你怎么样都可以，但是你不能去伤害一个普通人和一个普通家庭，人家现在有自己的生活，自己的孩子，我不能因为我是一个公众人物，给人带来了生活上的不便，而且他是一个，虽然是你打了码，但是认识他的人都认识他，他身边的人一定也认识他，他身边的人也一定认识他孩子。我觉得这件事做得非常的不是人，而且人已经有自己的生活了，人家过得很好。这是2013年的事儿。然后我2018年才出道，我在这里想说，我从未想过隐瞒这件事儿，因为这个在这个行业里，所有艺人的信息是没有任何的隐瞒的。我每天坐什么飞机、航班、座位都知道。你说我的个人信息是很神秘的吗？并不是，所以我从来没有想过我本身的出发点，我从来没有想要隐瞒这件事儿，但我也没有必要去把这件事儿拿到这个表面上去说啊，跟我粉丝说，我怎么样，之前有过婚姻，但是离婚了，然后但是没有孩子，我没有必要去说这件事，因为我说了这件事会给其他人，给我之前的这位造成一些困扰，我觉得没有必要这么做。这是他自己的生活，他有他的未来，他未来的生活，而且我所有做艺人得到的收益和得到的光环，得到的一切，他没有任何的受益。你现在那他凭什么来承受这些呢？他凭什么来承受我带给他的这些呢？所以我是非常非常抱歉的。我觉得你可以去怎么样都行，但是你不能伤害到其他人。我觉得这是我的底线。我觉得，这个是没必要的。当然有朋友跟我说什么这个那个的，我觉得 OK 的，我一定也不会。我想说我的态度就非常坚定，啊，我觉得我一定会拿起法律的手段，我不是为了我自己。我觉得这是我应该去做的一件事儿，这是我应该去做的一件事儿，还别人一个公道，这是我必须要做的一件事儿。无论多久，我都会去做这件事儿；无论它需要多复杂，我都会去做这件事儿。所以，这是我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说这个话题。我说的已经很明白了。当然我还是那句话，添麻烦了，给你们平日里添堵了啊，也非常之抱歉，非常之抱歉。当然最抱歉的还是之前跟我有过那么一段婚姻的那位，非常抱歉，非常抱歉，打扰到您的生活了，对不起。行了，
我就这样了，因为我还在工作当中。我该说的已经说了，当然也希望各位不要再将此事二次传播了。然后呢，也不要对一些无辜人士造成伤害，也不要去打探这个人到底是谁，或者是他的一些生活状况，不要去打扰到别人。这是我对各位的一个请求，谢谢各位了。谢谢各位了。人家有自己的生活，有自己的现在一段非常平静的婚姻，非常幸福的婚姻，然后也有他们2人非常幸福的一个宝宝。我们就不要去打扰他了，也不要因为我是一个公众人物伤害到了他。谢谢各位了。